财团法人刑事实参会长期以来致力于帮助中彰投地区的弱势家庭，此次的食物银行巡回物资发放，在中区分会主任傅顺文的带领下，率领多位义工出动爱心卡车运载救助品，于南投市公所前发放民生物资，希望帮助弱势渡过难关。我们做食物银行就是说，你家里有寄期食品或是已经不想吃的啊，你就捐给我们食物银行，然后我们食物银行就会发放给一些比较弱势的受助户。我们食物银行是在丰原大道三段145号，我们的电话是252-67045，啊，谐音就是二我二，来去领食物，啊，所以现在这种理念已经推广到我们是民国八十八年的4月10号开始第一次在外埔，台中外埔，在那边发放食物，那经过了到现在已经是第54次了，啊，所以就是大家的爱心一直捐款给我们，我就一直做，啊，就是这些理念这些相关的理念下去做的。县议员余秀英表示，相当感谢刑事慈善会对于弱势族群的关怀与照顾，而本次则是该会第54次巡回发放食物及助贫困户，也希望能够帮助到需要帮助的人，让他们能够渡过难关。这回我们很感谢财团法人刑事慈善会长期以来呢对着咱弱势这些族群相当的重视，啊，透过这次发放的民生物资帮助到很多弱势，而且这次应该是他们回来第54届巡回发放食物的活动，啊，是针对着咱南投市的国立办公处提拨的学区弱势家庭，也希望讲会当帮助到他们渡过这些难关。此次发放对象为南投市各里办公室提报辖区内弱势家庭数十户的边缘户受惠，县议员余秀英也希望透过此次的活动，能让弱势家庭在寒冬中能感受到外界给予的关怀及社会的温暖。记者熊文俊南投采访报道。